大家好，我是桑尼姐姐。今天我们要来玩的是惠乐先生的维修店。那我们呢已经先煮好了。那我们今天要帮我们的车车来做检查轮胎。那我们有很多好朋友都来咯。那我们第一个要检查轮胎的呢是我们的 Holly。好。那我们开始检查吧。后里的轮胎非常的正常。好，下一个是我们的蛋黄哥。他有一点还没有睡醒。OK， 没问题。动。下一个是我们的，进去，嘿，下一个是我们的巧虎，小虎的赛车。测试一下它的轮胎。OK。下一个是谁呢？Melody， 嘿，没问题哦。再来是我们的 Kitty。可以来管制交通。现在是我们的安宝。没问题。好，这样的话执行公务的时候才不会有问题哦。接着是我们的米奇，对，还有布鲁托。非常的顺畅哦。最后一位客人来喽。好，那我们今天的车车都检查完毕。那我们今天检查了1、2、3、4、5、6、
还有我们的 Kitty 和米奇，米奇，后面的巧克力，米奇。那我们今天的检查轮胎就玩到这里咯，那我们下次再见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